家人们吃个孔尝。哎，蛮噎死我了。猪头肉，猪眼睛。
先给大家介绍个柠檬五谷鸡爪，它是250克一袋，一袋是24块8，两袋是39块9一斤。然后它是微酸微甜的，是那个中辣和那个微辣2个口的。但是我建议大家去选择就是1斤装那个39块9那个比较合适。韭菜盒子。 它鸡爪用料特别足，配料很少，非常新鲜。这是一袋的量。一袋这些，空心无油大肠头，烫手了，空的，烫你慢点吃，捞不着。哎，香吗？香，你尝尝吗？你整那玩意又辣又那什么烫的。哎，好吃。